谁来救救这只可怜的猫咪？只因偷吃了主人买来的鱼，可怜的猫咪竟然被主人虐待一番，丢弃在了大马路上。此刻的猫咪正疼得在地上翻滚，嘴中发出一声声惨叫，看得真叫人揪心。也不知道究竟是什么样的人，能对这么小的猫咪下如此毒手。气得小哥都想给他来个180拳，替可怜的小猫咪出口恶气。就在这时，一个小哥突然出现，伸手抚摸着猫咪的身体，试图安慰小猫咪那幼小的心灵。仔细看，猫咪的后腿已经被打得乌青一片，而且还被涂抹上了机油，这是猫咪的伤口，根本就不可能愈合。小哥见状，赶忙拿出手绢，将猫咪腿上的机油清理干净。随后他又给猫咪准备了可口的猫粮。小猫咪可能是饿坏了，看见食物毫不犹豫就上前吃了起来，不到1分钟就将所有的猫粮吃干净。吃饱喝足，小猫咪好奇地打量着自己所在的地方，看着小哥喵喵喵的直叫唤，好像在向小哥致谢，感谢好心人将它带回家，还给它包扎了伤口。就这样1个星期之后，小哥解开猫咪被包扎的后腿，当初那令人泪目的伤口已经消失不见。虽然小猫咪后腿的毛发还没有长齐，但是已经不影响它正常的行走。接着小哥又给猫咪准备了丰盛的午餐，猫咪也很配合，狼吞虎咽。很显然，猫咪已经习惯了这种生活。又是半个月过去，在小哥的悉心照料下，小猫完全康复。谁能想到，眼前这只可爱的小猫会是之前那只可怜的流浪猫呢？看见那2只喵喵叫的小猫了吗？就在刚才，小奶猫的妈妈出去觅食了，意外发生交通事故，把2只可怜的小猫丢在一边，在地下车库里艰难求生。2只小猫才出生不到1周，连走路都不会就失去了妈妈。当救援小哥发现它们时，可怜的小猫都快饿死了，但出于本能，还在不停地叫着妈妈。但他们不知道的是，妈妈再也回不来了。小哥小心翼翼地接过猫，这只猫还不到他的巴掌大小，直到现在，他的眼睛都没有睁开。小哥把猫放进鞋盒里，抱着2只小猫回到了家里。回到家后，他先调好了温水。看得出来，小哥是个很细心的人。他先感受了一下水温，这才抱着小猫走了过来，给每个小猫都洗了个热水澡。猫一边洗澡，一边喵喵叫个不停，似乎是对救命之恩的感激。小哥很温柔，给猫咪洗去污渍，每一次揉捏都是那么的小心翼翼，生怕一不小心给猫带来不必要的伤害。给2只小猫洗了个澡，小哥用毛巾裹住了它们，轻轻地擦拭着它们身上的水渍。这2只小猫都很安静，享受着小哥带来的温暖。可是接下来，小猫的吃饭问题就来了。小哥只好借邻居家刚生完孩子的猫，把几只猫放在一起。小哥一看还真像，于是他将这2只小猫放在了自己的面前，直接丢给了猫妈妈。也许是伟大的母爱，猫妈妈一点都不嫌弃这2个来历不明的小家伙，还贴心地照顾了2只小猫，把头发梳好，任由这只小猫钻进了自己的怀里，吃着母乳。其他几只小猫还有那2个新兄弟相处得很好。然而一条来往车辆的公路出车祸了，2只狗不幸被汽车撞伤，可怜的母狗不幸去世。当救援者赶到的时候，小奶狗还不知道怎么回事，竟然围着小哥要吃的。可怜的母狗一动不动地躺在血泊里。小哥给小狗检查了一下，发现它没受伤，然后仔细地检查了一下狗妈妈的情况，
他先给狗妈妈号脉，然后按压她的胸腔，试图挽救她的生命。可是小哥做的一切都是徒劳，可怜的母狗已经死了很长时间了。小哥不死心地给狗妈妈喂水，但这一切都是徒劳的。狗妈妈死了，就算小哥再怎么体贴，他已经无能为力了。无奈之下，小哥只好将狗妈妈装进了救助箱里，然后带着2条狗去找帅哥医生。小狗一切正常，小哥松了一口气，再次抱起了狗妈妈，请帅哥医生给检查。经过靓仔医生的确认，狗妈妈死了，还是找个风水宝的把它埋了吧。小哥回家后，先给小狗洗了个热水澡，清除它身上的污垢，然后抱着狗妈妈进了铁盆里，还把狗妈妈身上的血迹洗干净，让它光明正大的来，走得干干净净。随后，小哥将狗妈妈的尸体抬了起来，装进纸箱，还有一朵美丽的小红花，还有狗爱吃的美食，然后抱起了装着狗尸体的箱子，来到一处风水宝地。小哥亲自动手，不一会就挖了个坟墓给狗，把狗的尸体放在坟墓里。小哥双手捧黄土，一点一点把狗埋了。没多久，前方出现了一座小坟墓，然后小哥去找花和树叶，把坟头装扮一番。愿狗在天堂快乐。